最近几年，素食主义迎来了一个快速发展期。美国的素食主义者由 1% 升到了 6%。中国也有很多人或者是为了减肥，或者是爱小动物，开始选择了素食之路。素食也分许多种，其中全素食是不吃任何肉类，除了不吃家禽、家畜和鱼类、海鲜等肉食，也不吃任何源自于动物的产品，包括蛋、奶和动物凝胶制品。现在，英国的全素食者是4年前的4倍。古往今来，人都是杂食性动物，坚持履行素食主义，真的不会给身体造成负担啊。话说，有一位名叫尤瓦纳·门多萨 Giovanna Mendoza 的29岁西班牙裔博主，在过去的6年间，他靠全素食主义者的名号，在 Instagram 上赢得了130万粉丝的追崇，并因此赚钱无数。但最近，他却遭遇了严重的网络暴力和脱粉危机。原因是不久前，他被粉丝捉到在另一位视讯博主的视讯里吃鱼肉，这下粉丝们炸锅了，纷纷怒斥其骗人、圈钱。骂声四起之后，尤瓦纳赶紧在 YouTube 上释出了一段33分钟的视讯致歉。按他自己的话说，自己吃素已经6年了，几年前还经历过25天的节食治疗，但在极端节食之后，他的身体每况愈下，月经也开始失调，在医生的建议下，他不得不吃鸡蛋和鱼来补充蛋白质。而早在2019年1月，另一位以素食生活理念起家的视讯博主 Bonnie Rebecca 同样出于健康原因，在半小时长的视讯中为吃肉向粉丝致歉。所以，你真的相信全素食能改善你的健康吗？研究表明，如果计划得当，纯素食确实可以带来部分健康益处，但长期的素食也存在重缺陷，可能给身体带来危害。长期素食主要有以下危害：一、全素食不利消化，植物既含有可溶性纤维，也含有不可溶性纤维，但人类的消化系统比食草动物的消化系统结构要短得多，肠子短几倍，并且没有专门的器官来消化植物中的主要纤维素，所以我们摄入的很多纤维实际并未消化，而纤维太多会导致胃痉挛、腹胀甚至便秘，反而是肉食对我们的消化有很大的贡献。二、食素缺乏饱腹感不利于减肥，蛋白质是使你有饱腹感的最重要的营养素，让你不会感到饥饿，并加速新陈代谢，尤其是你正在减肥的时候。根据发表在美国营养学院学报上的一项研究，你需要食用超过整整一碗熟红豆，才能得到等同于2两肉中的蛋白质。但是红豆热量超过了450卡路里，而瘦肉只约250卡路里热量。肉类提供了更优质的蛋白质来源，所以吃肉可以成为健康瘦身计划的一部分。三、从素食中难以获得重要营养，肉类中含有许多不能从植物中获得的营养，比如肉是维生素 D 的良好来源，含有维生素 B1、B2、B6 以及矿物质锌、硒和铁。如果停止食用肉类，你会慢慢失去这些重要营养元素。当然，你的身体可以通过晒太阳制造维生素 D， 但对于怕晒黑的人来说，这应该不是一个好的选择。虽然绿色蔬菜和谷类中也含有一些铁，但它是非血红素形态，其生物利用价值不高。红肉和肝才是血红素铁的最佳来源。接近1年的纯素饮食后，你身体内维生素 B12 也可能会耗尽，而维生素 B12
是一种对血液和神经细胞的健康功能至关重要的营养素，只能在动物食品中找到。缺乏 B12 会导致呼吸困难、疲惫、记忆力差和手脚麻痹等。均衡饮食的食物比例。